派女工作人来。去不去了？不去了。怎么？我觉得那个地方一定是你前男友带你去过的。你不要一直这样好奇我，可以吗？不说话会死的。你拿吉他干嘛？拿来唱歌的，不然你把它吃了。想用这样一首歌代表我的心，把我内心的声音大声唱给你。如果没有遇见你，我也不是我。说好做朋友，就算手不能紧握，其实还有很多话没对你说完，还有很多情书堆在抽屉没寄给你看。其实还想陪着你再走上一段，让我们的青春不会留白，只要有回忆就没遗憾。你如果想哭的话，把我的肩膀借给你，可以擦鼻涕和眼泪了。
谁要哭？不要再记恨你的前男友了。悲伤和眼泪，不就是爱的代价吗？哎，你要再不开心的话，我就又亲你了啊！你变态啊！好好享受阳光吧。 Amber，你穿的也太漂亮了吧！我们只是普通的采访，我又不拍照的，你没必要那么隆重。那可不行啊！一个人说的话跟他心情有关，而心情呢又会被穿着打扮所左右。如果你希望我今天的采访能够精彩的话，我必须得盛装打扮才行。你想的也太周到了。抓紧时间开始吧。好，其实今天呢，我主要是为了校刊的一个新栏目《校花传奇》。那么在这里面呢，我们会讲解每一个校花的成长经历，让学生们也可以了解学习。那么作为第一期的嘉宾，我想 Amber 你无论从外表还是家世，甚至到性格品味，那都非你莫属了。菲菲，你的选择真的太正确了。你问吧，我一定知无不答。好，既然你这么配合，我想你也知道，大家想要了解的肯定不会是你们的家庭状况或者是学习状态，而是恋爱史。那么，不知道你方不方便回答呢？当然方便了。我和那些扭扭捏捏的女孩不一样，不就是谈个恋爱吗？谈恋爱跟吃饭一样重要，每个人都要吃饭，每个人都要谈恋爱，这有什么不可以的？我很乐意跟大家分享。好，那先说说你的初恋吧。维克尔，待会儿你把要开会准备的东西影印几份放到我桌上。好的，老板。你们跟我一块回去吗？我想先去买件衣服，你快去准备吧。啊。吴总，有什么可以帮您的吗？哟，你在这儿上班啊？嗯，你学校不是还没毕业吗？看来你还是挺有两把刷子的啊。我是被破格录取的。破格录取啊？看来现在这所谓的名店，录取人的标准也不是那么严格。吴总，您是不是对我的服务态度不满意啊？没关系，我可以请我同事帮忙。不用了啊，我那买东西向来都是讲究快、很准、速战速决，时间就是金钱，我是不会把时间浪费在这些无聊的事情上。您看衣服吧，这是最新款的衣服。喂，哎，对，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那块地皮我们不能够超过我们的底价，不然的话就会赔钱。什么？已经标到了？那你赶快跟主办方讲，我们这来不及撤。你赶快给我想办法。你明天不要来上班了，你。先生，吴处长，吴处长，吴处长，先生，快叫救护车，快去啊！处长，啊，醒醒！我的初恋是康子睿，想必大家都知道这个。但是我第一个喜欢上的人不是他，是英东。他是因为某些原因，你知道的，
有的时候，光两情相悦是解决不了问题的，要在对的时间遇上对的人。所以阴差阳错的，我就跟八竿子打不到一起的康子睿在一起了。但其实我觉得上天这么安排也自有天意。如果我没经过康子睿那一段的话，我想我也不会这么快成熟起来。那你的父亲是一个无婚姻主义者，那他的两性关系对你会不会有一些影响呢？当然有啊，所以我才这么期待爱情。其实我挺希望我爹地谈恋爱的，但是每次我给他介绍对象都被他拒绝。是你的爹地心有所属，还是心里放不下别人？不可能，我爹地是不会没有经过我的同意就喜欢别人的。那如果这个人之前就认识呢？不好意思啊。喂？什么？爹地心脏病犯了，有药？啊，好，我马上来。发生什么了？我爹地心脏病发作，现在在医院。不好意思，我们改天再约。女儿是我朋友的，就算她不是，我看到一个陌生人有困难，我也会帮她的。再说了，王婆那么凶，要知道我见死不救，不得弄死我呀！好了，你好了，没事了就好了，你安全我也安全了啊。开句玩笑话，说如果你真有个什么三长两短的，你不得有个人替你立个遗嘱什么的？小事明显。爹地，你没事吧？你吓死我了！你看看啊。没事儿没事儿，我的宝贝儿，爹地怎么舍得离开你呢？而且啊，外面坏人那么多，爹地怎么放心呢？没事。行了，一家团聚了，我这个局外人就不打扰你们了啊，我走了。拜拜。哎，那个谁，等一下。干嘛呀？等我出院了，改天来我家吃顿饭，就当做是我谢谢你今天送我到医院来。我吴雨婷从来不欠外人人情的。好啊，啊，记得备点好酒好菜啊。好好养病，早点安班。爹地，你吓死我了！没事的。我从家里给你当药了。
了，一会儿咱们这怎么办？到时候你听我的。哎，哥。哎，来了。杰哥。你怎么也在这儿？我和英东商量一点事情。干嘛跟他在一块儿啊？一会儿你就知道了。现在我们是同一战线的，过去坐吧。我们也过去吧。好。来晚了。来晚了。哎，尹东，你把我们大家都叫过来做什么啊？马上你就知道了。大家安静一下。今天叫大家来呢，是想跟大家做个游戏。啊？玩什么游戏啊？这个游戏的名字叫做原形毕露。什么玩啊？大家都是好朋友，没什么可隐瞒的。先把学生证拿出来吧。学生证？你叫我们拿学生证，干嘛用啊？先拿出来吧。你们这帮年轻人真无聊，学生证有什么好玩的？拿就拿，谁怕谁呀？拿。唉，早知道要把学生证拿给大家看，我当时照相的时候就应该化个大浓妆。你素颜又不是没人见过。哼。叶菲菲，你的学生证呢？我忘在家了，没带。拿不出手来，问他来。他不会有学生证，因为他根本就不是我们学校的学生。你们刚才说什么？妈，应东说的没错，我查过了，我们学校历史系里没有他这个人。你为什么要报仇？对，我的确不是这个学校的学生。菲菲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呀？因为我一直喜欢这个学校的一个男生，我很想接近他，所以就……好，那你告诉我们，你暗恋的那个。就指日可待吧。
了！放手！你在想什么？你知不知道跟那儿很危险，很不安全？安全？你告诉我什么叫安全？跟你在一起就安全了吗？当初选择跟你在一起的时候，我背着抢万家男朋友的骂名，承受着被大家指指点点的压力。虽然我知道你的家族可能面临破产，但我还是非常有安全感，因为你需要我。如果叶菲菲把枸杞的事情平反了，你家里那笔钱也归位了，你这个万人迷公子还会再需要我吗？哎，你怎么了？没事啊。你装什么装啊？从小到大都是这样，遇到点事情就让自己躲起来。你看这桌子，今天都给你擦白了。妈，什么事情都瞒不过你的眼睛。我是你妈，我能不知道你的心吗？有什么事儿快说，怎么了？妈，你说菲菲真的只是因为有金跟高旗，才接近我们的吗？你们年轻人的心思，我也弄不明白。你说佑熙跟菲菲不会来真的吧？他是冲着佑熙来的，有的事注定要发生，谁也阻挡不了。刚才在梦洁酒吧，你干嘛要替我撒谎？因为我也是 gossip， 勇于探索真相的狗仔队。别开玩笑了，说认真的。如果这么做的话，等英东家族恢复后，英东就会离开 Amber 去找万家，万家就会跟我哥分手，我哥呢，当然会和薇薇重新在一起吧。这样的话，大家都会重新回到原来的位置，不是挺好吗？你想事情可不可以不要这么一根筋啊？你又不知道我真实身份，还帮我撒谎，你不怕帮错人啊？因为我相信你啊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是兄弟。你因为前男友变得不相信别人，我不想你带着仇恨去报复爱情，也不想你因为一个不爱的人，而失去原本单纯的你。他说过永远都会跟我在一起，所以我一定要在世界上做到最强，让所有人都因为吹捧我而孤立他，这是他应有的代价。是初恋吧？你确定你要他爱你，跟你爱他一样多？要他恨你，跟你恨他一样深吗？是。好
好吧，交给我了，你就专心做好你的工作，替应东平反。我来教训你的前男友。你不会要告诉我你要假扮我男友吧？太老套了吧？我会替你揍他，见一次揍一次。说真的，说不得。你不要说得出做不到。放心吧，我揍他的时候会用手机拍下来给你看的。弟，说不定哪天你被我骗了。喂，你不会还在睡觉吧？老板找我什么事儿？哎呀，你这头牌记者失踪10多天了，什么时候才能回杂志社？我接受不了你这总是神龙见首不见尾的，在外面做我不知道的大事。你是我出钱请的人呐。我不就是这样的吗？你又不是不知道，忍不了你就找别人呗。你迟迟交不出来稿子，再这样下去，我很难不找人顶替你啊。我可提醒你啊，现在可是很多人都盯着你这个位置呢。土豆，那你就去找他呗，让那个人取代我的位置。我也可以把我爆的料卖给别人。哎呦，我求你了，我的大姐大，一姐天后。哎呀，我前一辈子欠你的，我前2辈子还是欠你的，我就求你了啊，你给我一个确切的日期呗。那好，我什么时候有让你失望过？放心吧，这个星期之内我会交出一个让业界都轰动的大新闻。行，你说的啊，那我就再等你1个礼拜。干嘛？董万家给你送爱心早餐呢。结果昨天这件事情之后，估计人家现在应该在给应东做早餐吧。别听他的，来，吃妈做的早餐。妈，我不吃了，你们吃吧，我出去跑跑步，一个人静一下。哎，你是该一个人静一静，好好想一想，你到底应该选谁。大傻子，你少说几句。你怎么来了？我不是每天早上都来的吗？你只是比平时晚了一点，我还以为你不来了呢。因为我在家里给你做了这个。
怎么，你打算出去跑步吗？嗯。那我陪你一起去吧。我可能得跑很长一段时间。没事儿，我会一直陪着你。那这个先放一下。走。薄情的陈世美啊，这应该乱棍打死他，替伟伟不知。哎呀，你少说几句，快吃。哎，等一下。好。今天我真的很开心，看到定一哥和万佳在一起，肩并肩的跑步。大家都很好，没有变。定一哥脸上的笑容是我没有办法给予的，给大家一点时间，让过去的都过去。该开始的，开始吧。Amber， 你能不能不要玩手机呀？啊，放下来。陪爸爸聊聊，你最近学校那边怎么样了？挺好的，同学们都在准备毕业。哦，那你跟英东的关系怎么样？也挺好的，他刚跟我发完微信。这次英东透过我的关系，银行给他贷了款，看来英式企业的危机应该是已经度过了。Daddy。我知道你是为了我才帮他的。怎么说，我也是低于市场价大量的购入了英式的股票。这对英东来说，总是一根心里难以拔除的刺。他不会的，他总是对我说没事。傻女儿，男人说没事就跟女人说不要一样，口不对心，你千万不能相信啊。李总，车已经在外面等了，你什么事要走，通知我就可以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哎，对了 ，Victor， 前一阵子我打算跟英东合作的那个项目，你能不能想办法把它缓一缓？但是千万不要做得太明显。好的，知道了。Daddy， 你为什么做事出尔反尔的？英东现在是我的男朋友，你有没有考虑过我的感受啊？我正是因为考虑到你，所以我才做出这个决定。客观来看，英东的工作能力非常强，而且我相信他一定有一天可以重振英式企业。但是也正因为如此，一旦他把英式被骗的钱全部都归位之后，万一过河拆桥把你一脚踢开，你有台阶下吗？他不会的。Daddy 比你更了解男人，只要他一天没有站起来，他就一直需要我的提携，他也就更不敢离开你。Daddy， 你以为你这样做我会很开心吗？我才不想用这种方法留住英东。而且 Daddy， 在你的眼里，你的女儿就这么一点魅力吗？非要靠家世才能留住男人？女人的魅力只在于清纯。
只有财富跟权力才能够真正的留住男人。你是我吴雨婷的女儿，你有庞大的家产，任何一个男人都无法拒绝你的。我才不喜欢这种感觉，宁可自己是平凡人。这就是你的命运，你不要人在福中不知福。爹地从小怎么教你的？人一旦有了行情，才有可能有交情。所有要接近你的人，那都是有目的的。吴董，该吃药了。哇，Daddy，你怎么吃这么多药啊？哎，算你还有良心，不是心里只有英东一个人。这些啊，都是心脏跟保健的药。爹爹为了要替你累积更多的资产，也就只有拿自己的健康来交换了。哎，陈怡啊，你最近去我书房打扫的时候，有动过我的抽屉吗？没有啊。Amber，你有没有动 Daddy 的抽屉啊？没有啊，怎么了？哦，没有，没事，下去吧。菲姐，那2条头发的 DNA 鉴定报告已经出来了，是有亲属关系的。哎，我看啊，总编的位置你是拿不到了，慈禧可不是省油的灯。喝你的咖啡啊！哎，你一脸怨气干嘛？怎么，后悔失去了一个能帮你升职的女人？你可别忘了，当初是你追的我，所以啊，你没资格装无辜。我土豆办事儿需要靠女人吗？切！帮我加杯咖啡，谢谢。土豆是什么？你谁？他妈的，谁呀你？都给我别跑！回来！啊，这房子不错呀。你一直潜伏在这儿？梦洁，你跟踪我？你怎么用这样的方式来调查我的生活？我仅仅是调查你5分钟，可是你用这种方式调查了我和我的家人1个月呀！我知道你不是为应有金跟高旗来的，你是为了我跟吴雨婷来的，对吗？事情已经到这个地步，我也没什么好隐瞒的。我是在调查你跟吴雨婷之间的事情。